然后我发现其实赢的人好像没有比较好哎。对啊，听说他们去买东西。对啊，然后我们反而还真的才在露营的感觉，我们在享受这个营区。对，只是他们去买吃的。对啊，可是他们是。对啊。对啊，没有我们的份。但是我其实比较好奇他们到底会玩什么，在这么暗的时候。对耶，其实我觉得很厉害的是，我们已经加入两年，我们还没猜透他们会玩什么。刚刚那个躲猫猫，每一次都还是会，就是很惊慌失措，觉得现在我要干嘛？什么意思啦？真的。然后他们都很稳哎，我就觉得嗯，还是这是一个门槛，要到了第三、第四、第五才可能好一点，比较能理解。你说年份吗？年份，我们还是太。可能要第七年吧，因为我们已经要第三年了。太难，我们还在两头，可能啊，怎么现在这样？好黑哦，哪里人生很黑，还是空？你前面画面，还是天色很黑？讲清楚哪种黑？好寒哦，好寒，心寒还是真的现在很冷？讲清楚，哎，我们现在到达这是暖暖的市区。暖暖市区，这边这个后面是基本上就是一个小菜市场，还有便利商店在对面。要再买便利商店的啦，可以买冰啊。你每星期二都买便利商店？你要买个水吧，因为没水啊。水他们上面有啊，对吗？对啊，我们可以买比较吃的啊。前面有热炒哎。很厉害哎！对啊，你看老板在做谁？逛。哎，老板好，打扰了。问一个问题吗？三家热炒哪一家最好吃？当然是我们家。好，你这个问他有可能会讲隔壁吗？我以为他是公，他会讲很公正啊。25年了，真的，25年还好啦，春节吃都50岁了。喂，你要吃什么？我们一人点个一个菜。你要一起吃是不是？也是啊。好。谢谢老板娘，我刚买来说，我本来想说196好了，算200就好了。结果老板说190，算190，196算190就好了。哎，回去吃东西啦！丰收，哎，丰收，丰收。我们是一次买所有人的。哎，小姐回来了，刚好。欢迎老板冰淇淋。好耶！冰淇淋沙威玛，还有碎碎碎碎碎碎碎 ，OK OK。然后还有晚上的宵夜，通通都买好。速速回家，速速回家 ，Go Go Go！ 他们还是要做那个哎，哎，现在饿到这个好像麦芽糖。哎，你不要吃哦，你不要吃哦，对啊，这不能吃，吃了会中毒，会不好。要把它弄得很像你在吹玻璃。哎，你怎么那么小？吹琉璃，是不是挤太多？真的看起来蛮像我们以前那种星星棒棒糖，星星棒棒糖，你不会不可能知道呢？就有个星星，你会有人知道吗？星星棒棒糖，星星棒棒糖那种，你就是有一个做，没有人知道，你看他们的脸，星星棒棒，我知道，长那个，然后有水蓝色，白色透明袋包起来，对对对，有了有了有了，我知道，可乐糖，我是小颗的，酸哦。一个小哥哥，要捏吗？要捏那个吗？捏到硬硬的吗？还是不用？不用捏到硬的。好，哎，你的好大，我的差不多了。你做个雪人。好可爱啊！来哦，来哦！你们过关就可以，我还买了一个豌豆水草，是没错，好下酒菜。来来来来来来，哎，你们刚刚还有在玩一个吗？没有，还没，时间还没到，就说要等你们去买，时间还没到，对不对？时间还没到，我已经睡觉醒了。哎，好多，真是热的哎。是什么？糖醋排骨。这个是那个茄汁炸鸡之类的，对，茄汁炸鸡块，很像糖醋排骨哎，对啊，嗯，对，糖醋排骨。他们这家开了25年的热炒店，你们就可以再搬桌。哎，小杰炸鸡嘞，那他们讲他们的，我们可以先玩游戏。对对对对对，想吃的话就玩游戏。你到那个刚集合的地方。好，你们吃慢一点，我们时间又到了，快到了，等一下就要有人加入了，快点，哎，赢了就可以来吃了，慢慢吃。我们等你们，在这边抬头再见。好，来来来，第三个游戏了，
感觉应该要过了吧？这是踢足球吗？我们这里要玩快一点，因为他们旁边这里在喝热汤，而且那个汤会冷得很快，因为是在露营区。对、啊，而且现在超冷，我鼻水一直流。这么赶紧。好，所以现在第三个游戏我们要玩什么？也是好简单的哦。好简单，简单，看起来没有很简单啊。又踢又打的。把足球踢高之后，挥棒击球进那个足球门。挥棒。成功就可以参加露营了。然后男生是要用脚把球勾上来挥棒，女生用踢毽子的方式。哦，所以男生，因为你在踢的瞬间，球就乱挥乱飞。对啊，所以刚讲男生是要这样把勾起来，对对对，非常标准。哎，好难啊！不是勾起来还要打哎，好几次，只有一次机会，一次挥棒一次的机会。你觉得球弄起来之后，你觉得角度不对，就不要挥，就没事。哦，只要都不挥就没事。一挥之后就算喽。然后女生是用踢毽，用踢毽的方式。哦，哎，你看他乱乱挥。请问你的手是干嘛的？要接捧花。他刚讲的捧花，他被我们阻挡到哎。你为什么用脸接呢？你让他有一个路径。我以为这是沟通，有画面。好，那这样子谁要先？我去拿球先。要先啊，不要。好，现在手上有球的。哎，那是你先啊，你先啊。对，你完全没有在管别人了。不是，我的反应有点慢半拍，等我听到停止了。年纪最小的先，那应该是真的是你。对。哎，这样有一种被霸凌感觉。没关系。好了，我来喽。哎，你如果没有确定，就不要挥哦，挥哦，好，不要挥哦，你而且又不是也不要挥哦。哎，你记得不要甩棒哦。我压力超大了。这是第一个。我操！他刚有手有要挥的动作，手痒哎，他刚是讲你那个刚你刚刚那球挥肯定没有，哎，为什么踢不正啊？哎，我们这个游戏是踢完要打哦，不是自己踢完然后接住，这是我们规定一个十球的这种踢，哎，真的会越踢越包怎么踢？对啊，没打到，没打到。没碰到吧？不会吧？没有。挥棒落空也算挥棒啊。他没碰到，你刚刚说碰到才算。好好好，这个一球，这个一球，啊，最后一球，最后一球。就这样子，要接到啊！最后一球，最后一球，你就算是挥空或者你没踢也没了，就最后一球机会。一定要打。都知道不要追球，打自己的脸，你还有娱乐效果哎！没想到，没想到你最后一球是这个这样结束的耶！我难过，真的好难过。谁要没球？再一颗，再一颗，再一颗，没球吗？对对对，嘿，啊，捡起来当预告。太好笑了，奖励娱乐效果。虽然没过，但有贡献效果，所以可以再一颗。哇！杀人！杀人呐！杀人呐！差一点就踢歪了，但又不打。好了，好了，好，你了。好，好笑。白忙一场。想接这个哈，谢谢，谢谢哥。哦，这个是腿牌，然后那鸡腿我买各两个，买两个，然后还有个地瓜。我觉得中间的游戏会。一开始是最好过的，我就越后面越难过。后面他们一定不会让大家很轻松。你看第一个游戏有多好过，对不对？那什么去运气？那是完全运气啊，是运气啊。他运气不好，有可能七个都过哎。露营不就是要这样吗？臭臭的。对啊。嗯。不错吃哎。对啊，还蛮好的。嗯。变女神，我可以吗？怎么？怎么我也可以这样踢吗？你看我踢得多好！不行。没关系，试试看。可以，感受一下。他们那边算医疗严格。
二，要换橘色吗？好，我再一个不行的话。哎，有了有了有了！他主持人全部逃光光啊！没有，我在啊！把你把他当作家，对，就这一，只剩我一个。什么？这感觉就是没有让我们过的啊，很难哎。你正面尽量让接触的是那个足弓的，他会一直去这里。对啊，因为你前面靴子头太大颗。跟那个没关系啊，你想要来吗？他想要，他想要。哎，还有顶打上球吗？那你要做得很准哎，你要这样子，这个面做你确定？你要确定哎。啊！啊！你要弹的还是软的？哎，我刚刚要哪一颗？我感受一下。太重了！不要自己玩好不好？不要吓我！尊重参赛者，尊重参赛者。等一下换君君了。OK， 阿仁，阿仁要换。OK， 阿仁，阿仁要换。你可惜了，因为直接就去了，因为刚刚那球很对，刚那球其实很棒。怎么办？压力好大啊！你练一下，不要着急，没事的，没事。压力这么大，大家都没事。被影响。哎呀，反正我觉得我不会过这一关。好啊，你刚试完你就直接再一次，直接再一次。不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没有这个没有，没有的，是接球而已哦。哇！可惜啊，真的好可惜。所以我们还有人还没玩吗？没有了，没有，都玩完了，只有你们两个过。开了，所以我们又两位主持人获胜了，对，好好哦，好好哦，我要回去再等了。我想吃刚刚打开的那个鸡，我想吃沙威玛。对他们讲到有沙威玛，可以留，我先去吃。哎，你们赶快去吃，赶快去抢食物，快点，都便宜。好，我们要真的去露营了，其他人等九点露营。好吧，拜拜。哎，那我们可以再打一下吗？哎，好像可以，自己玩可以啊。反正我们现在，哎，我借我一下，借我一下。这个怎么那么难啊？哎，好惊悚啊！我们真的，我这个胜利来的有一点太快了。我那个第二颗我也是有点突然。对，我也是完全就，嗯，衣服可以脱掉了。脱掉了。哇！哎，刚刚是不是有讲到我们可以去逛夜市？天哪，是吗？想去哪就去哪，就去哪。对，是要回家了。那我就回家了。不行，要回家了。我包哪伞？我包什么？哎哦，我们是太开心了。好，我们先去吃刚刚的好吃的东西。啊，消费君君，我们刚刚是一起生命共同体，躲在那个密室里面有感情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谢谢大家加油，再努力一下就可以了，不要放弃哟，加油，很欠揍。哎，我真的不会踢毽子，我发现。我们可以自己玩啊，我们自己玩就好了，我们自己玩就好了，可以不用拍啊。对啊对啊对啊，不要保留体力哦。啊啊啊！动到他，动到他。我们过了，哇！主播很超绿，对他脸超绿，又两个主持人，对，你们三个都又是两个主持人，我很意外的过。你们就这样留着圈圈一个人在那，然后你去哪里？不要，那帮不了他，那个就对啊，帮不了，靠自己啊。可是你知道玩游戏的能力，我们五个主持人，他是最后一个过关的，很正常啊。不行，炸鸡要吗？哦，你要鸡腿吗？可以。那个 JJ 很多人排，还有腿排，哎，还蛮好吃哦，蛮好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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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金阳，早知道第一关就先过了。你到底过了没啊？对啊，你后悔了。早知道啊。对啊。那你要煮东西哦。我要来这个红酒。我们目前是经过了六小时，但有五个人过了。然后我说这个游戏最哀伤的是什么呢？比如说现在剩五个人，对不对？然后下一个游戏是四个人过，一
然后最后呢，剩一个人就一直在玩游戏，然后一直过不了。螃蟹羹，这是最哀伤的故事。大姚，赌你下一关。哎，螃蟹羹要几碗？两碗。两碗，然后顶边错三碗。我们都会过的。然后顶边错几碗？一碗。哎，我两碗。你点那么多，你等一下真的要过哦。营养三明治，我就顶边说个营养三明治啊，我会过关，我会努力，我很努力。哎，等一下，如果我这些全买了，然后你们等一下都没有人过的，不要乱说。没有，你可以帮，你可以帮徐伟莹多买啊。啊，反正他没过，我们就吃掉就好。对啊。因为冷掉也不好吃。对啊。好哦，那我们就差不多出发了。谢谢梦辰花花。走吧。你们好好哦，可以去基隆庙口。那你们一起来啊。你们一起来。我们出去，我们刚刚已经出去过了。没有限制。不行，我累了。你不要这么老实好吗？他只是说不行，我累了。Go go go！ 加油！你想跟我们一起反抗主魔吗？想看更多不一样的饥饿吗？想看我们从主魔手中赢走更多的奖金吗？饥饿游戏 YouTube 会员来喽！加入会员支持饥饿，让我们打造出更棒的内容。